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呢，继续测这个时王表盘系列。今天要测评的是这个 DX Gachado Git Reverse 骑士表盘套装。没想到这都24年了，小魔王他还在输出。骑士这边呢是小魔王，奥特曼那边呢是我们的特雅女啊。这哥俩一个是完结了6年还在输出，一个是完结了4年还在输出。不给他哥俩颁个奖，真都对不起他哥俩。众所周知啊，我上半年呢主要是忙活测这个所有2期基础形态的表盘，包括那个王权盖茨，简称就是救世主之路。忙活完这个呢，也是有时间了，回过头来想把这个令和主旗表盘给它补齐。我记得我是去年11月份吧，我测了一个01的表盘。然后测完那个就没劲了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就继续把之前没填的坑给它填上，测一下这个套装。这期视频呢，由于这个时长原因，咱们就测一个哥查德。测之前呢，先看一下这个包装。OK， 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腰带。